食物过敏。那么我们知道鱼啊虾啊食物里面含有很多的组胺的成分，那这种组胺的成分很可能会引起一种身体的反应，叫做过敏反应。哦，那么急性的过敏反应，那么它出现了皮疹或者引起了呼吸困难，那么迟发的过敏反应也可能会引起很多的危及生命的安全的问题。所以说这个是非常要注意的。就在过年的时候，很多的那个医院的人手也不够，这个时候孩子发生一点问题，那家长可能第一个反应就是先吃点药，对不对？过完那个年再去看一看，对不对？对，今天我想告诉大家，其实就是我们小孩子可以吃的药也容易有一些问题。我们国家每年要30000个孩子因为不适当的用药引起耳聋发生。还有一组数据，那么就是死亡的数据。7000个孩子左右因为用药不当失去生命，绝大部分是集中在我们0到4岁的。没有说到这个药物致聋呢，我还想给大家分享一组数据。其实有92%的药物致聋的孩子是携带了致聋的基因的。致聋还有基因？对，携带这种致聋基因的女性，如果她有了宝宝，是100%会把这个基因传给宝宝的。但我们不用恐慌，因为现在医学已经普及了，所以说孩子出生之后，医院会给安排做这样的基因筛查。没错。那如果有这样的基因，会要有？有这样的基因的话，我们一定要注意一件事情：宝宝如果生病的话，一定要把这个携带基因的情况告诉医生。对。我们就会避免开一些治耳聋的一些抗生素，比如说氨基糖代类的，像青大霉素啊、阿米卡星之类的，都是高危的这种不可逆的耳聋的损伤的。那这个知识我觉得很多家长应该都不知道啊。而且他确定现在每一个新生儿宝宝都会做这样的筛查吗？那大部分的城市应该普及了。对，我们之前是不是看过一个视频，一个新闻里面就有一个5岁的小女孩，对，因为乱吃药然后导致聋了。对，我们一定要在这个平台上告诉我们所有的家长，不管我们做过没做过这个耳聋基因筛查，你是否确定孩子存在耳聋基因，那我们一定要在给孩子用药的过程中慎重再慎重。